哎，没有没有没有，《燕雀梦魇》，这是我看一下，撇林达、佐尼克，这个是赵子明对吧？撇林达、赵子明，哎，这两个都是我们闽田的对手啊，兄弟们，这两个对我们闽田都要打的呢。哦。谢谢草莓，真好吃的飞机，谢谢。研究一下啊，研究哦。队友呢？他们好像不走，他们都不说话。那个我也那个关麦了，他们应该是那个吃饭去了吧？他们前面没吃东西吧？对吧？他们可能吃饭去了，干饭。这个硕硕妈呀，真要打人了！这个妈呀，笑得太恐怖了，你们知道吗？恐怖电影。他这个真的是妈呀拍的恐怖电影呀、啊，妈呀，他这个身材哪这个东西这样子笑，妈呀是很吓人的啊。你看我弄不弄你就完事了。不知道这把他们打撇林对我怎么样啊？这左边是 MacT 打佐尼克啊，呱呱打米勒对吧？我操，米勒的兰博，米勒要红温了，红米。红米来了，红米啊，红米，谢谢 Barrel 的钻粉，谢谢啊，办了 Nico。 哎，对啊，这把两边都没选 Nico 前三手，但上把那个米勒那个表现确实很好，打得非常好。哦，队友连麦啊，他们没开声音，不知道他们都在做自己该想干嘛就干嘛呗，现在。打比赛打完了，他们可能我在 YY 里面，他们也没开声音，我也不知道他们在干嘛，没事让他们休息呗。那我们怎么办呢，兄弟们？后面兰博这把你知道的兰博，是的呀，好看的呀，这把好看。米勒红温了，米勒红泥啊！我说英雄红温了，不是英雄英雄，蓝宝、嗯、红温，嗯，这两个都是我们的对手是吧？明天的对手，哎、对哦。对哦，是的，是的，都是我们的对手。我们明天打957和那个赵子明。957？啊，不是九七，我说错了，我说那个偏零，我说错话了，偏零和赵子明。瓜的鳄鱼，瓜鳄。但是得帮上路，得帮上路。鳄鱼上路就一对一的话不好打。乌鸦是什么东西啊？麦老师之前麦老师绝活吗？绝活吗？他这玩可好了。哦，真的假的？哎，那看吧、嗯、看吧，这把看吧，他这个乌鸦是什么思路？哎，其实感觉就是那个呀、嗯，就是给那个搜索当工具人呀，他这乌鸦扛一下。我觉得吧，我说实话，就是呱呱这套鳄鱼啊。已经红了。哦、这把是上海真人打美国真人。OK。谢谢林总的火箭，谢谢啊，感谢林总，谢谢啊。谢谢林总的火箭，谢谢啊。这乌鸦昨天把 Let Me 打解散了，有吗？啊？哦。昨天他们是打训练赛，他们两队把雷米打解散了。
谢谢硬币哥的，谢谢小黑子的那个飞机，谢谢啊，感谢。他昨天把多比打哭了，啊，是这个，昨天是 MacT 吗 ？MacT 把多比打哭了。哦，好像哦，是的，是的，他们昨天已经先红了一次。哦，嗯，是。啊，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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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佐尼克必彗星冰女 OK， 他也喜欢带彗星来着。谢谢林总，谢谢谢谢啊。哎，我想一下啊，哎，我觉得左边阵容有点猛啊。哎哎，空高点赞啊，左边阵容我也觉得很猛，三个人帮平队点赞。哦， 我不好说，左边这阵容好猛啊，打团打起来，乌鸦加鳄鱼，啊，前面打起来右边伤害不够啊，感觉伤害不够。对，嗯对，嗯，左边三个征服者，这鳄鱼跟这个乌鸦两个人开大一起烤，我操。嗯，他们选的阵容好那个啊，就感觉秒没秒掉就记了呀，右边对很扎实，他们选的阵容很扎实，左边这个不知道米勒兰博有没有练出来，我上次看了米勒兰博，只能说可惜。看一下吧，烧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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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哎呦哎，别走过去，啊，还行。啊，下路一直这样子，这怎么对线呀？哦，嗯，哎呦，这补刀。Let me 哇，我刚这个应该没什么伤害吧？啊，空了一个 W 啊！啊，哎呦呦呦呦呦呦，这……哎哎，这个叔叔，哎，这 W 什么意思啊？打呀打呀，打他呀！啊，我啊！啊，不是往前面啊，不是这里的辅助来了，为什么怕了？叔叔，这不打吗？天哪，偏灵把偏灵白跑了一趟，这不说实话，虽然打了个闪现，我觉得可以打。我操，这什么意思啊？辅助来了不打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啊，记了呀，叔叔这个玩不了了。Q 城 Q 城。哇，记了，玩不了，有点。这野区太子还是老呀，嗯，怎么感觉太子他们在装啊，在装自己是老九，然后一到正赛的时候猛的不行。去年太子也很猛啊。哎，不是，他们这个队有问题的，我说实话。有没有可能其实他们以前就这个水平，然后主要是他们没压力。哎，是不是需要团建啊？团建之后感觉变强了。就是那个必须要 KTV 一次是吧？对，感觉，哦，感觉放松了，就是没有压力了已经。哎，不是在上路不能让鳄鱼一个人玩，鳄鱼一个人玩拿毛没什么办法。赵子明就是他们现在这个队就是那个第三轮场快季后赛的老干爹。哇，就当谁给他那种老干爹那个水平，就已经没有压力了，这怎么打都能赢的那种，他们谁都能干的，干得过我觉得我们。啊，我们没事，我们反正我们没事吗？
我说我的意思，状态是拉满的。我们现在是状态挺好的，哦。好的，那，啊，我们不用团建吗？不是，这上路真不能放鳄鱼一个人玩呀，啊。哦，我们不用团建是吗？对，我们不用团建。哦，我们就解散就行了。啊啊啊！哦，啊，就是我们打完，啊，打完比赛，打完，啊，打完，打完你们了。啊，打完这波解散，这波解散。啊啊。打野真得看一下呱呱吧，呱呱一个人玩不了。等一下，给我一分钟，我先。好，好。哪个冰块上了？哎，我的水呢？哇！已经拉到了，哎，熟练的 EW 二连。麦老师还是有实力的呀。嗯。永不复兴又拉到了，还可以再接个 Q 吗？哇，清源他这个有点熟练啊，我感觉。真挺熟练，他主要是他之前也玩这个英雄。是的。这上路感觉就是蓝宝打鳄鱼，一对一的话就是这个对局啊。就是之前我记得我选了蓝宝，然后打那个呱呱那个鳄鱼也是这样的，哦，可以，就是必须得打野过来帮鳄鱼才行，哦，对吧？是的，就单鳄鱼一个人玩没什么办法。对，先攻的，哎，这个大招其实不用撒，偷一套先攻就好了，偷一套先攻就好了。是的，是的。啊，帝国世界又是一个 EW 二连，哇，又拉到了，但是没蓝了。怎么每拉都中呀？对。黑暗封印，对，其实乘风也玩乌鸦的，但是他比赛的时候不能玩乌鸦，因为他是要 C 的。对，我记得去年那个啥，去年他们那个决赛就玩的是乌鸦，对，而且还是才四强忘记了，反正玩的很 C。是。哇，又拉到了，天哪，在这个帝国世界什么镜头每次给到都拉到了，啊，这么强的吗？索尼克仪式的章节就是没什么问题，辅助这个时候在上路哦，平队要逮这个兰博打先锋，这片林视野太好了吧。嗯，对哦，全都看到了，全都看到了啊，平队也是，那就是白送的这个先锋，右边也做不了事情，嗯，下半野区也空掉了，反不了，对对，哦，这个有点舒服的呀，哎呦，走过去还被眼看到了，哦，反水 F6， 哎，刚刚刷的，刚刷的，刚刷的，勉强还行吧。哇，宠月直接推到二塔，我也没办法，这波没办法，是的。哎呀，没吃到，心态崩了。哟，被挡了，被挡了，心态崩了，心态崩了，吃不到了这张波。这真不好抓吧？伤害我觉得应该是够的吧。有先攻，有先攻，有先攻。嗯，还有。但是，哎。交闪交闪还行还行，打个闪可惜，然后这上路对线不，这对线不对劲了呀，这，哦，就是真不能放鳄鱼一个人单玩呀，鳄鱼一个人单玩没啥说法的，
这上路20多刀差距了。哎，哇，这波好像死了。W 闪交闪也没用了吧？有痛感天灵。死了。办法快一点。哎，对一下。哎呦，我真找了一波机会喂。怎么说？报一下，我41、42、45、46、47、46。没有，因为我们是不同，你暂停，我们不同台的，所以你暂停两秒。我10分钟了。啊，我刚刚10分钟啊，我们、就是、你们那个能暂停吗？就是暂停个两秒钟这样。可以，我们三个人在三个台看。天哪！我在8、9、10、11、12、11、12，我跟苏 K 慢了一秒，我跟苏 K 差了一秒。那还行。哦，哎，算了算了，不调，就这样，okay. 这样吧。咱越调越乱，主要是。我们一会儿到底有没有训练赛呀、啊？其实我觉得硬币该怎么说？我觉得等等组排。没事，时间还长，还可以约。等一下好了。觉得等等组排咋说？对。我感觉训练赛好一点吧，如果能约到的话。是。肯定是打训练赛好一点，没事，哎，没事，我们服从组织安排就好了。还可以啊，小李。我操，一个 Q 吃三个后排币，我一个。兄弟们，能不能请我吃个外卖啊？啊？为什么这么诧异？因为没想到你会说这话。对啊。副队长不请。你是何出此言的，Suki？因为想点外卖，然后刚好你们在说话，我就想问一句，能不能请我吃个外卖？哦，OK， 好的好的，下次一定。我的外卖到了，嘻嘻，我去拿下外卖啊。明天两把都赢了就行。是的 ，Suki， 明天两把赢了，这个 GP 请你吃外卖，我请你喝奶茶或者咖啡，随便你。好，你们说的啊。我说的。好。这波好节奏啊！也不是这么看，太子队真挺猛的呀，前期就是该控资源也基本都控了。OK 啊，好强啊！这里蹭一点，那里蹭一点，不就一顿晚饭有了吗？啊，能不恼？哎呦，鳄鱼让后。鳄鱼，哎，不是这，没人过来配合。啊？这鱼在干嘛？他这还要闪进去？不是这啊。太着急了呀，这没有一个兄弟跟得到你啊，是那个兰博撒了那个大招，那烫脚真不能这么打，好着急啊。是啊，太子队吃了呀，太子队今天2-0，二哥又被骗了，我的二哥。兄弟们，我刚来，这波团战发生了什么情况？呱呱白给了，呱呱白给了是吗？对、okay。哇，他这波还交闪，队友亏损最大。鳄鱼闪现没转好，应该查无此人了。是的，亏损最大化，亏损最大化。感觉这波是不是被操控了呀？即将脱落。不知道，不好说。不知道。嘿，我在。批评的。嘿，我在。是。我刚才就是打排位，一直听你们。偷偷学我，不是预言家每次说屁屁，你怎么怎么怎么不是？不是屁人呢？嘿，我在。主要是他那个也没道理的，他跟你们讲话就和和气气的，到我的时候屁屁，他是你哎屁屁，他是你家长啊？这个、家长训自己的孩子，你什么时候见到家长在跟别的人家的孩子说话的时候是用那种责骂的语气？没道理。
灰姑娘是吧？灰姑娘是吧？啊？什么意思？啊？于老师。啊，没有，教的好，教的好。死了，单杀了。哇！哇，太子！哇，这不是不是，他们怎么这么强啊？我这队真有实力啊！我们明天不能轻敌啊，兄弟们！这队真有实力啊！不能轻敌啊，兄弟们！他们真的打得挺好的，我看了一下，不像我感觉他们前面做的一切都在很合理，他们很在掩饰自己的实力啊！都在装，都在装！他们那些 KTV 团建红温感觉都在搞效果，是的，藏东西啊！哎，真的在搞效果！哎呦，这个 combo， 哇！虽然没杀，但是平队这个配合有点好的，这有点不行拉过来。哎，开大了，希尔开大了。嗯，感觉想试一下，想试一下。啊。哇操，这个伤害，哎呦，这个绕。哇，哇，这个真恐怖游戏，恐怖游戏，恐怖游戏。还没 A 到一下，是哇，好恐怖。最害怕的一集。哇，这红温今天最多能把平队也拿下吧？感觉在叠那个杀人书呀，这层数叠起来了呀。对，吃了呀，太子。这已经很领先了。哇，原来太子跟光明顶都在演吗？他们光明顶，光明顶遭中了，光明顶。不过打比赛真的会有那种状态差距很大的那种说法吗？肯定。于老师，比赛型选手，比赛型选手。于老师，请说。于老师，于老师怎么评价 Suki 的这个问题？有啊，肯定有啊。有些人就是排位训练赛打得很好，然后一到比赛就拉呀。哦，然后有些人就排位就是随便玩玩，然后比赛就开始认真玩了。哦，怎么感觉你在暗示我们队长？啊！我没说名字呀，你这什么意思？哈哈哈哈哈！苏比成分被抓到了。哇，苏比，你这成分，我真服了，串麻了，苏比姐。不是，在歪歪呀？在座位上。对啊。我们队长人呢？已经被你气得不说话了呀！真气的已经，已经到厕所哭了。是的，你说的这个话应该已经被他的弹幕已经带到他的直播间去了，应该。哎，看一下直播，三星钩！我操，这秒不掉！我操，这不掉！吸吸吸！哇！吸 ！PYL， 不是这波真的是哇，麦老师他能扛这么久？耶！啊？好 ，what？ 哇，主要是脑子没串。我说的是我们队长平时打排位比较娱乐，一打比赛贼猛，这也叫串？我真是无语了。没事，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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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开玩笑的，我开玩笑。Sorry， 哇，这个勾价值千金。这样啊。这个雷欧娜大了冰女，你们看见了吗？没有。不要学他，皮皮。不要大自己队友。OK，Sorry， 我的。我觉得兰博还是不能带点火呀。我的。对。抓了。他第二件是冰罩，要越吗？但是要先逼个大招哦。啊！呱呱，不好越吧？这两个人啊？你在扛塔、啊，呱呱。不好越，不好越。越不了，越不了，反正伤害不够。他们想分批，他们想分批，这次好像可以了。可以。哎，伤害够吗？在上路正收乌鸦被闪，这回应该够了吧？这回应该走掉了，乌鸦走掉了。已经够。乌鸦走掉了是什么意思？乌鸦不是死了吗？他走，所以说他走掉了呀。哦，我操！
是吗？是没问题，没问题。不好意思，打电话去了，行吗？你每次看到皮野林跟在张哥后面，我是想打冰块去的，你们知道吗？然后下去吗？还有这像个保镖一样，电话就打电话去了。嘿嘿嘿嘿。Sorry。明天是保镖大对决。是的，明天真保镖大对决。明天是保镖对决。对。乐乐打得过张哥不？我是说线下。打不过，你这个。你线下见到张哥，你直接走上去帮帮给他来两拳，你看他作何反应？啊！傻逼！哎，我哎，什么情况？我回来发现那个游戏怎么样？那个两边是这样子了，现在我刚。中期平野林他们打了一波很帅。完美。哎 ，W 小兵啦。车鱼还可以啊，姚小兵。有时候 Suki 骂了我，刮恶有说法的刮恶，又是 Suki 又骂了你，我真无语。啊？哦，又是 Suki， 二四，你相信我会骂你吗，队长？嗯，有。点有一点点，我们对已经没有信任了。这个回答是最骚的，有一点。OK， 就一点点吧，没事 ，OK， 我骂你骂的不少呢。好。哎，准备决裂了不太好吧，我是第一次跟 ADC 决裂 Suki， 这个真不好。ADC 真是第一次，这个真不好吧。ADC 的位置不太好吧，我吃的太多了吧，先我少吃点，我少吃点，真的。你少吃点，你少吃点，我的感觉慢慢运营好像也还可以啊。你说的是哪边？左边吗？他这个装备吃的好快啊，马上就要 Sarah 了。Suki 叫你请他吃点，给他点外卖。Okay, 我给他每给每个人50一杯奶茶，兄弟们，不能再多。给每个人50，不能再多。不能再多。他们骗你的，是乐乐说明天要是两场都赢了，请我吃外卖。乐乐说的。OK。乐乐两个乐乐的话就100呀、啊，两阿、啊、乐。乐一百，一乐阿乐还要请苏皮吃100块的外卖吗？阿乐太好了吧，两乐对一二，哎，完了，看到没？哎，我赵子明没了，哎，就闪呀，闪呢？哎，就差一下呀，哎，这重月在干嘛？完了，哇！重月，记了，最大夺冠的热门竟然是哇！夺冠热门，太神了！这么急闪现杀螳螂不就赢了吗？后面对啊，对呀、啊，不舍得交那个闪吗？双龙了呀！我天哪！哇，这不我操，打野杀了龙友了，龙友了，妈呀，这哦，直接反超了，这不舍得是。交那么多技能没杀掉，对，那他们有点太急了。我们明天打太子队一定不能急啊，他们下路绝对防御啊。好，是的，那他们不给机会的，很狗，真的很狗。哪个下路？就是右边下路吗？这波闪现攻击，右边打的很吧？嗯 ，C 博，他想预判嘛？他想预判他跳的位置。哎呦，还给特写导播，而且飞的位置也是有点怪怪的，感觉往左边飞是不是好一点啊？他飞的是别人的啊 ，A 眼朝 A。难道 KTV 真的有电脑？真的？难道 KTV 真有电脑吗？在这里训练是吧？嗯。哎，不是啊，这啊，哎呦。哎，感觉右边
有了。哇，不是，他们怎么这么猛啊？有太基本盘呀、啊！不是，他们真的是在 KTV 里面训练吗？就他们把电脑都搬他妈 KTV 去了。不对劲啊！我们明天是分别打左边跟右边这两支队伍是吧？是的呢，是的呀，是的呀。看这一场赚的赚麻了，两个队都看了，都赢了。是的，是的，是的。啊！哇！就这把左边好像都发育不起来。哎，感觉我前面看他们觉得就左边阵容很好，打着打着怎么就那个？我不在的这十分钟，我 miss 十分钟，发生了啥呀？到底？其实就刚刚那一波吧。其他都还好，前面就还好是吧？两边就五五开。对对啊，其实就刚刚那一波。太子这三件套了，好肥啊！太子三件套了呀，太子会很烦的。太子，当年 FunPlus 要是去一趟这个 KTV 也不至于十六强啊，但是没人告诉我呀，在冰岛我怎么去啊，哥们？哎，打了，蓝波扛塔了。当时 FunPlus 还好，有闪。不知道这个在哪里啊，兄弟？在不好进啊，主要他们好像没什么开团，就只有平野林的那个 Q 了，只能看钩子。对啊，对。而且乌鸦现在是不是没什么用了？这 KTV 又在冰岛、啊，妈呀！这鳄鱼，这上海怎么去啊，哥？乌鸦要靠 R99 的，感觉是15分钟、20分钟英雄吧，我感觉。就右边马哥已经领先一件装备了。其实上一波应该是他们最强的时候。对，马嘎。当年多硬币请队友吃个外卖也不至于十六强，这个还真做过了，兄弟别说了，兄弟你我知道你想尬和想骂我，但这个真做过了，别说了啊。志明游龙了，志明，这会死吧？会死，我呱呱给他偷钱呐、啊，呱呱，会死，人杀了还偷钱，游龙了，志明，哎呦，这螳螂直接复活甲怎么办呢？野河正统还是在志明身上？野河正统吗？这就是上位对下位的压制吗？太子呀，解说赵志明老师呀、哦，赵志明对二杠零了，哇，赵志明老师太猛了。而且他们拧的这个，一个是赢了谁？狼星对吧？狼星跟那个偏零对这把呀，偏零对很厉害呀，对啊，他们不弱啊。稿子剑，稿子盾。那我觉得偏零对他们选的这个阵容不是他们擅长的阵容。咱们这个阵容吗？泰坦就是为了抢对面辅助的泰坦，然后中路整了个乌鸦也一般，就感觉进攻压力有点大。Yeah. 他们赢了手游队呀、啊？哦，对，赢手游队，对的，对的，对的。哦，对的，哦，对，对，对，我的，我说错了，对，手游队哦，我操。是的，狼星那个是啊，狼星输给小伞。对，我的，记错了，是的。没事。你的。我也想说你的。我的。哇塞，他们这两个都可能是硬骨头啊，兄弟们。是吧？感觉太猛了。右边现在慢慢打、啊。输不了是吗？你觉得？我觉得输不了。而且右边他们今天这两场赢下来，感觉士气大涨啊！今天晚上。今天信心满满来揍我们，来揍我们是吧？他们今天赢第一把的时候就已经很那个了。哎呦，他们视野的，
太灵活了，真抓不了吧？没有，他开大了，那个大招放不出来。是的呀。哎呦，他是不是贪？他是不是贪平 A？ 他贪普攻了是吗？他贪平 A 了好像。啊。他想 QAR 的。哦。哦，怪不得他们队不约训练赛，是觉得其他队伍太菜了，不想打。哦哦哦。好的。哎，这波看一下，慢镜头，贪了，对，就是他那手普攻，他一定是这样贪的，不然，哎呦啊，没出来，可惜，不然会中了卡莎飞过去，有可能。我感觉那一下没出来，是不是因为墙的关系？就我感觉他那个墙是不是卡了一下？我感觉是的 ，A 不到。啊，对，就泰坦这个有时候是这样子的，这个英雄。难道米勒训练赛其实都在演吗？是的，是的，硬币哥，我严重怀疑。哎，瓜厄要出事了。瓜瓜不是演的，瓜瓜是真的菜。哎，我操，米勒，刚说你米勒，红温了，危险危险，警告警告。哎，不是，哎，不是，这个 AD 有双刀 ，AD 有双刀 ，AD 有双刀。哇，哦，被挂了！哇，这轮子妈也太屌了吧！这轮子妈，我去。哇，几维啊？啊？补上职业生涯的闪现吗？麦迪没了，麦迪打了，哎，哇，秒表，是这波玛嘎秀完了，哇，玛嘎太猛了 ，Suki 没事，我们能赢他 ，Suki 也没事，哇，Suki 没事 ，Suki。帅呀！真的帅，孤立无援，这伤害好高，然后这个时间点，鳄鱼就已经没了呀，断连接了，断连接了，是的，是的，是的，哎呀，这波表还交了，好难受。哇，这波小马，我操，他是把痛幻天灵给走位扭了，三个技能没有，他那个盾挡痛幻天灵，哦，盾挡那个回了口血，跨过去走位先扭 Q， 然后盾挡痛幻天灵再扭个 Q。哎，晚上训练赛好像除了 OB 队都没有呢。啊，我们打个对，可以，要不我们组牌吗？感觉训练赛那个打 OB 队确实搞心态。OK OK OK， 我支持我支持。可以可以可以，嗯，因为只有 OB 队感觉。就明天打完赵子明跟那个，我们明天打赵子明和偏领队是吧？我们明天打完跟他们约一下吧，他们两个队是比较好约的。好的，可以啊，好呀，好呀。然后 Suki 你玩一下那个女枪，玩一下，好，可以玩一下。教练，我跟你说一下一个事情。你说。Suki 的女枪我看过，玩的胖臭。啊！没事，胖瘦就要练呀，啊，谁都是从胖瘦开始的。OK， 就是 OK，Suki 已经麻了，兄弟们。OK， 别再开 Suki 了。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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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是。别太激烈，队友心态。啊！要决裂了呀？没有，我上次看过一次。不决裂了。哎，不得不决裂了。啊！别，我的，我真的再也不说你了 ，Suki， 我的 ，sorry。必须得决裂了。啊，我的，对内传统打报告。我不是，我怕教练不知道，要跟他告诉他一些信息，让他知道一下我们队内的情况。哎呦，这加没了，这去抓冰女还没抓到。这个是九点的比赛对吧？是的，是的，对对对。就这个打完还有小三队的比赛。哇！哎呦！哎呦！停队，结束了。我感觉结束了呀。这样子是。前面感觉那一波打完就要结束了。嗯。这龙魂拿到了就结束了，这螳螂太烦了，这螳螂蛮无敌啊。哇，他这个 W 技能伤害都，我看看我们比赛，明天是七点第一场。哇，真的好难受。哎，被拉扯麻了呀，对勾又空了。哎呦，兰博啊，兰博，哇，哎，我们29号和30号怎么没有比赛呀？没输了，打不了了，我感觉。哇！天哪，太子队飞天螳螂，哇，这么猛的吗？
这谁敢相信？哇，真的假的呀？哎，他们那个 KTV 是就是组完之后的第一天去的。是的，那个 KTV 地址能不能给我们一下？以后去那训练吧，以后去那训练吧。对对对，以后去那训练，真的。哎，我们那个就是我看了一下，我们是26、27、28、29、30没比赛，31号1、2、3、1、2，我没看错吗？这个？对，我们中间两天没比赛。是的，是的。真的假的呀？哇，吃了呀！哎呀！哇，太次！小伞说能跟我们打，小伞没说呀。哎，怎么可能嘛？小伞，小伞下一场比赛怎么可能打完就能打？什么呀？他们下场只打联密吗？弹幕在钓鱼，不是小伞下一场要打比赛，比赛打完还跟我们打训练赛。哇，他们太子队巨开心，肯定开心。谢谢1230的钻粉，谢谢。哇，而且他们的 MVP 给的是 Maga。确实合理，合理，可以打野 AD 吧，都玩得很好，对吧？那对面的 MVP 怎么说？偏零，哈哈，偏零是第六人，偏零78%呀。确实蛮有点急啊，有点抽象，但能理解，能理解他很急。是的，说他是对上唯一。虽然你菜了，我急了呀。线上我宝贵的一票，就本来想打出优势，但是没打出优势，对吧？然后就打团就很急，还是说，威神的威是 KTV 的威，哦，我操，OK， 威神悟到了，我操，啊，这不得帮他们拍个纪录片，OK， 你他们是一场一顿吗？应该。没有，就只要赢一场就有好像。哇！哎，他们再赢两场就能去线下了吧？四分就可以进了吗？啊，四分是保底吧？九个队伍分吧？不可能四分吧？5分吧？就是四分是最最最差的保底吗？五分是稳吗？对。就打八场，对，五分必进啊！五分必进是吗？对啊，五分必进啊，肯定进了，五分必进。我们八分进不行吗？啊？那他们四分就可以进了。反正我们就八分进呗，我们就不要管别人几分，我们就八分进不就行了吗 ？OK， 我们满分是吧，队长？满分进是吧？对啊，肯定啊，不然呢？满分进 ，OK。哎，算了，我不能说这话，妈呀，这有点像冰岛的我们一场不会输一样，我不说了。算了，这个妈呀，有点像冰岛的那个我们一场都不会输一样，我先不说了，我这个人有毒，算了。不算。嗯。你敢欺负？谁打谁啊？散啊，散打。散打谁？忘了，我看一下这边的预告啊。OK。散打雷。散打Let Me。哦，雷米。哇，他们要打哦，他们要打两场今天。哇，这个散黄这个队敢打Let Me也是有说法的。主要是Let Me他们刚才打完我们之后，就是他们可能那个。小红利一下，不知道会不会受到影响，我感觉。嗯。哇，但是他们，我觉得他们连自己都没想到今天能两连胜，我说实话。啊。他们应该想不到吧？这个。所以说肯定很开心啊。对呀、啊。赢这种赢是最爽的，主要是前面就一直就是压力很大，然后突然就今天连赢两场，真的巨开心。哇！当时 KTV 去的真好啊，是的，真的去的很非常好。那谁提的那个？谁说要去调整？要去那个团建？限流赛程表，这边也有。
今天的 MVP 绝对是他。哇，他们好开心啊！他们又在官方二路解说区齐聚一堂。我靠！下面，我太给力了，太给力了。嗯，记得啊，你们没说的，记得说你们去团建。赵志明的40%伤害占比太高了吧？是的，螳螂的英雄有点恶心啊！你们觉不觉得？到后面如果装备好的话，绝对呀。打团再挠一下，挠一下的，还有个木刃。哎呦！恐怖，恐怖，恐怖！主要是今天的米勒真的，我觉得训练赛的米勒跟那个比赛的米勒完全不一样。哎，我贼讨厌螳螂跟阿卡丽这两个英雄，烦死了。但是你喜欢看我们的队长玩阿卡丽切对面的？是呀。没事，别急，到时候打小闪，小闪0.3秒就死了。他见到我就要死，0.3秒。他就是春季赛的嘎啦，他见到我就要跑。阿卡丽来了，阿卡丽来了。哇，这没杀死，真的太难过了。他快丢视野操作。我们明天打赵志敏跟那个 P 零，不是对啊？怎么约啊？我们约的话，只能约今天的对手雷米已经打过的，或者说后面打的那种。谢谢100个 nice 送那个钻粉信息，谢谢啊！米勒说要虐我，也虐了，别虐了，真别虐了，米勒。米勒上次我每次跟米勒聊天，米勒第一句话是我要虐你，我要虐你，我要虐你。每次第一句话就是我要虐你，英边，我要虐你。我已经被他虐了10次了，我听他说话已经人都不见了，真的。他们嘴巴没办法，他们那个时候他0-5、0-6的时候，他0-7、0的时候跟我说了一句，我要虐你。他那把什么英雄来着？我都忘了。米老师已经订了虹桥的饭店了吗？已经订了。我操！这是2把都是他的 MVP 啊！这么狠！对位精英差4200，对面 AD 谁来着？我想想，重月是吧？重月。嗯，对。这么猛呀！穿勾巴惊艳到了，我看看 Let me Let me 对我是不是要打比赛啊？打小闪是吧？他们就是下一场，就是下一场。哎呦 Let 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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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开心吗？哎，下一场打小闪，说实话，但我是想看小闪输，因为小闪已经赢了呀。我觉得对我们来说最好是不是别的队伍都是1-1这样子，是不是？还是这个其实没区别？嗯，应该是有区别的吧？肯定是有区别啊，怎么可能没区别呢？
你八杠零的话就没区别了呀。哎呦妈呀，这我都知道呀。那你这么说，妈呀，比赛全胜的话肯定没有问题啊，这不是废话。定妆照啊，是挺好看的呀。玩生活，玩出心意。哦，最后一把了，我先自由自在，口饭，勇敢随性，饭还没吃。用个性的方式画世界，让眼界突破边界，让远在天边，近在眼前，让每一刻精彩，不再等待。Let me 讨论了半个小时的 BP， 然后搞错了，他们是。他们搞错蓝红，然后更红了。讨论三十分钟，结果了的都是废话是吗？为打爆男友，为什么了了三十分钟，没有谁有提醒他们呀、啊？为了学术，那肯定是 B 麦讨论的。所以人为什么喜欢下棋啊？啊，对，讨论 BP 确实 B 麦讨论的。好玩。结果发现，妈呀，了错了是吧？他们是被我们打晕了，确实没法提醒，是个闭麦讨论的。而且我说实话，他们前面输了，他们怎么敢？他们不敢看弹幕啊，这实话。前面好多人，妈呀，输了直接下播了，谁敢看那个看弹幕啊，兄弟们？弹幕攻击力很强的，现在。你敢打开弹幕，我真不信。输的那边肯定不敢看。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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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哒哒哒哒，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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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哒哒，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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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哒哒，嘟嘟嘟嘟嘟嘟，哦哦，嘟嘟嘟嘟嘟嘟，哒哒哒哒，嘟嘟嘟嘟嘟嘟，哒哒哒哒，嘟嘟嘟嘟嘟嘟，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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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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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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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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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哦，我换了 BGM。 小三的叮当，他为什么在摸自己啊？在摸他的肌肉。队长，如果你在线下看到硕硕，你敢不敢帮帮给他来两拳？你看我干不干你就完事了，硕硕妈呀，你有什么用啊？这么多肌肉，我有一个键盘直接弄死你。我手上有键盘吗？有键盘的话我弄死他，真的。我键盘怕谁呀、啊、有键盘，妈呀，没键盘就直接溜了。哦，我一个键盘侠，有键盘是无敌的啊。我在这里天天说小伞，妈呀是个菜逼，还在玩那个逼女警在我旁边。哎呦，小伞没事没事，别有压力了。哎呀，那女警，我说实话，你女警真的玩的还可以，只是队友不知道怎么，就是女警的这个体系，他们不知道怎么玩。
我在这里卖店的时候，菜逼菜逼菜逼，小兵哎呀兵漏了，哎呀，尿和 TP 都想不到，垃圾。都是这样，没办法。但不会真的玩女警吧？他那个女警还没放弃啊。小伞说了，总有线下见面的时候，你得注意一下。我前几天妈呀，就跟小伞那个拍定妆照的时候就跟他在一起了，兄弟，什么事都没有发生，因为我在线下，我说话会注意的，大哥，谢谢你啊，啊，我线下说话会注意的，大哥，感谢你那个关心我。今天在一起吧，不是在拍定妆照那天，兄弟们。